好了，那接下来进入到我们网络挑战100秒的环节。哎，这位幸运的朋友会是谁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央视网选手游游山谷，来自四川的陈焕军。我今年56岁，是一位基层的文艺志愿者。文艺志愿者，我能大概再猜一下您另外一个身份吗？您应该是一个乐器店的老板吧？我看您身后挂了好多乐器。乐器店老板，实话实说，对不对？乐器。啊，那么多乐器，你都会吗？后面墙上那些乐器都是我曾经玩过的，中间那个是次中音萨克斯，那边是小提琴，这边是排箫和竖笛。咱俩这样玩好不好？咱俩3、2、1一起说一个，看咱俩能不能说准同一个。就是猜他那个后面有的，对吧？对，然后咱俩说重了，他就演那个，好不好？来啊，3、2、1，小提琴，再来一次，3、2、1，排箫，排箫。那个排箫是排箫，虽然我不知道哪个是啊。哦，就是这个。其实这样的，我就随便出一段。OK。好悠扬的琴声。好听。非常喜欢这个排箫版的2泉映月啊。行了，大哥不用多说了，我们现场观众很喜欢你刚才的表演，说吧，多少钱卖？给个链接打在下面。接下来呢，有一段时间就属于您了，要挑战我们线上的这个黄金100秒了。您要表演个啥？就是我自己的唇齿舌配合演奏一段音乐。唇齿舌配合，不就吹口哨吗？说的那么玄乎，太书面了。吹。挑战开始之前，请说出我们的口号。是金子，总会发光的。100秒计时，开始。还吹出了刮风的效果，可能是胸腔共鸣。口哨串烧还是？有人实在忍不住想去上厕所了。对不起，挑战失败。希望你有机会来我们现场进行挑战，好不好？再次感谢你的参与，祝您乐器行生意兴隆，再见！再见。